1927年8月1日，共产党在南昌领导武装起义，打响了独立领导武装斗争的第一枪。起义的8月1日成为人民解放军的建军节。南昌起义由周恩来主持，后来成为共和国元帅的朱德、贺龙、刘伯承、聂荣臻、叶剑英、徐向前、陈毅、林彪以及抗战刚结束后牺牲的叶挺都参加了这次起义，并承担重要任务，或因这次起义而走上革命的道路。贺龙早年就以两把菜刀闹革命，但由于没找到方向，一直在黑暗中摸索。后来从共产党身上看到了民族解放的希望，率领他的暂编第二十军参加南昌起义，并担任总指挥，指挥起义部队，攻占南昌城内各个战略要点。后来又率领起义部队南下潮汕地区，准备夺取沿海港口城市。刘伯承在辛亥革命时就参加军队，很快成为川军名将，任暂编第十五军军长，驻扎湖北。南昌起义前放弃军长的高级职务，秘密由武汉前往南昌担任起义参谋长，协助贺龙指挥全军，并直接指挥第二十军，攻占了敌军第五方面军总指挥部。叶挺在南昌起义时任前敌总指挥兼第十一军军长，战斗在最前沿，指挥部队攻占了南昌城内的天主教堂、百花洲等战略要点。起义部队在潮汕溃散后，和聂荣臻保护重病的周恩来转移到香港。聂荣臻在南昌起义时任前敌军委书记，在南昌城外马槐岭领导第四军二五师起义，并将这个师的73、75两个团共3000余人带到南昌。后来的上将周士第当时就是73团的团长，林彪就是73团七连连长。朱德在南昌起义时任第三军军官教导团团长兼南昌市公安局长，他的任务是利用与南昌城内几个滇军团长的关系和他们搓麻将，拖住他们。南下潮汕时，朱德走在队伍最前面，后来的三个坝阻击追兵，并把南昌起义剩余部队带上井冈山，保留了革命的火种。叶剑英在南昌起义中的作用一直不太为人所知，甚至很多人认为他没参加南昌起义，实际上他发挥了重大作用。他当时任第四军参谋长，从内部获取了贺龙、叶挺又被扣留的危险，及时和贺也商量，并决定提前起义。后来又利用第四军想回广东的愿望，说服张发奎不要追击南下的起义军，而是跟随起义军返回广东，大大减轻了起义军的压力。陈毅没赶上南昌起义，他当时正在武汉，但已经感觉到大革命就要来临。当天随第二方面军教导团东征讨蒋，得知南昌起义的消息后，毅然离开教导团寻找南昌起义队伍，大概在8月10号左右终于追上南下的起义队伍，并担任二五师73团指导员政委，后来和朱德一起把南昌起义剩余队伍带上井冈山，保留了革命的火种。林彪在南昌起义时任二五师73团七连连长，在聂荣臻的领导下举行起义，在向南昌城内开拔时担任敦厚掩护及特追兵，后来随朱德上井冈山。徐向前在南昌起义时任第二方面军指挥部参谋，起义当天他没有参加战斗，但当晚就毅然离开待遇优厚的指挥部去寻找南昌起义部队。除了这八位元帅外，后来成为共和国大将的陈赓、粟裕、许光达、张云逸都参加了南昌起义，另外还有大将谭政、罗瑞卿因南昌起义而走上革命道路。这么多将率聚集南昌起义绝对不是巧合，它从侧面反映了南昌起义不是一场单纯的战斗，而是共产党独立领导武装斗争的开始。